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主厨大山，爱做菜的我，每期呈现给你不一样的味道。这期为大家分享一道这个干煸藕条的做法。首先，我们先准备好食材，准备好莲藕一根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准备好干辣椒。起锅烧油，锅内倒入干净的清油，油温烧制成五成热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莲藕倒入锅中进行炸制，藕条倒入锅中炸制五六秒钟之后，然后呢，我们再用勺子搅动它。因为这个拍过粉的藕条，我们倒入油锅当中，如果我们去搅动它的话，藕条表面的一层粉会全部脱落掉，所以说这一点要注意。把藕条炸制表面酥脆干硬，即可倒出控油备用。然后锅留底油，放入蒜片、干辣椒、干花椒，然后我们开中小火，慢慢的把锅里的小料煸香。接着我们再把炸制好的藕条倒入锅中进行翻炒，把刚刚准备好的小葱段倒入锅中。然后呢，我们开始调味，放入适量的味精、盐，接着再放入少许的红油，再放入香油少许，再放入少许的生抽，生抽顺着锅边浇入，然后我们开大火翻炒。最后呢，我们再放入适量的白芝麻，这个白芝麻我们可以多放一些，然后翻炒几下即可出锅。那么这道干香酥脆的干煸藕条我们就做好了，这是一道非常下酒的下酒菜，你学会了吗，朋友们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多多留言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呢下期见。最后记得给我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感谢大家，谢谢。